扶老弟，一朝书坏贫困起，午夜照起庙瓤起。无父无君无法妻，为非作歹有天必。修得大手接福利，邪风一死也惊奇。那只不测喜祸喜歹喜，那黄毛念出再回击。凶犯不死好得意，复兴后死却成谜。小施主来此的目的，老衲多少猜到几许。心急吃不着热面皮，暂且助你一臂之力。小心上路，再落得一身窟窿，可没人救。崔大爷，当杀！不知死活。王之计，容不得差错。
此地。守住大门，每间屋子都不能放过，抓住叛逃者有赏。Yeah!
刁民。此地。
容不得差错。来的刁民，速速拿下！被发现，你快走，别在这里伸头探，你要是被那些两个头的大家伙看见。
Thank you.
儿啊，你说的这些个苦楚，做爹的怎会不知？可大王一日不出谷底，你我就得再熬一日，熬住了才有活命。前些天小子们又去探了道场，气味比往前更臭，那满地的骨头渣子，不像人，不像牛羊，却跟咱们一般大小。这天杀的毛团，日后大王知道了，定饶不了他。小声小声，你这瓜皮，复兴大事还得从长计议，真是可怜你那兄弟。什么味道？居然是只两脚羊，这鬼地方也有鲜肉送上门。规矩天理，哪个说了才算，哪个放任不管。你瞧那书背到家人情，
可怎么就落得个子王府逃死不还？是哦，都爱拼厉害，偏偏破门敲不开。身逢奇数比日月，三位妙法张三海。要想解那黄毛鼠精，必须要得心腹口令。一个不够凑一双，那孙乱父母不死也得杀。遭劫难才落得如此下场，不得已背井离，原想跟随蜀神大人重整大国，看到他那手下心，我枉糊涂啊！双头鼠乃我骨，哼！明明是同僚，不在这里早晚饿死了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相残，你帮我除去同僚，我王执迷不悟，须找到相三王子。哎呀，三，我们现在这副样子，三，我王凤属，三王子便心生不满。曾有国人游历四方，说在西天佛国见过他，可那西天佛国，我王凤属，三王子便心生不满。
此地，妖主，